现在介绍是在一栋这边哈，一栋的1楼这边有小孩的游戏室，可以进来看一下哦。它有些是要投币的，那像这种是要投币的。那有些像这边球池的话，就是不用，可以进去玩的，不用再付费。好，这边是家长的休息区。好，这边的话呢，还有一些书籍、绘本可以看。好，这边的话呢，就是现在很夯的夹娃娃机啦，还有这些像桌上的一些小游戏，给小孩玩的。好，这边的话呢，这边是免费的，那这个是要投币的，夹娃娃机要投币的。好，那除了这个以外呢，小孩的这边是球池嘛，那里面可以玩扮家家酒的。那像这个是要投币10块钱的打地鼠。这个是。好，那我们往前走哦，还有带你们逛逛。好，这边往前走，好，刚刚我们是不是在这一栋？这栋是1，这栋是1。好，那往前走的话呢，看一下，后面呢还有 DIY 的地方哈，有一些 DIY 付费 DIY 可以做，还有个 DIY 区域。还有这里呢，它是可以玩什么呢？它就是一个射击的一个体验，那现在是没有的，要时间到。像这个有讲，看一下，它有一些活动，有一些 DIY 活动都可以做。那像它这个，比如说它有写，你进来可以拿一下设施表，还有 DIY 的体验，它是要付费的，它在 N 栋。那如果赛车手在D 栋，它讲所有的 DIY 就在 N 栋这边体验，好 ，N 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前面。它如果这边如果有一些晚上如果有活动的话呢，都是在这边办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咯。还有一个新的，是在 N 栋，那个棉花糖的免费它是3点半到4点半，这个非常不错，免费的。所以它现在有的是免费的，有的是要付费。好，所以进来记得就是先看一下他们目前，他每个月它会变动。它像它这个是6月的馆内活动，它会有一些有所变动。依照你到时候来的时候呢，看有哪些活动，记得看一下设施活动表，这个很重要的哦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前面的话呢，就是 DIY 的，在那一馆。走在里面的话，就觉得空气很好，是因为它这边种了很多的树。那我们这边前面还有一个叫森林步道地方，好，那是可以去逛。这里就是 DIY 教室，在这边也可以买一些小的仙人掌、多肉植物，这是小仙人掌多肉植物是可以贩售的，是可以买的，3盆才100块。好，那这边 DIY。要参加活动的话呢，就记得，如果这边没有人的话，你就要拨打电话，给他们。这里是 DIY 教室哦，里面有放冷气。那像棉花糖这边它有写，就是它免费的，可是你要看它开放的时间。好，这个，提供水。OK， 所以如果你需要做 DIY 的话呢，要看他今天有开放什么活动，你可以看一下设施时刻表。如果这边有人的话，你可以打电话，服务人员就会过来咯。那前面的话就是森林步道的地方，
好，这边有森林步道，那里面入口处这边有一个也是贩卖多肉植物，可以看到我们是这样有点斜坡上一直爬上来的哦，所以老人家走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这里是森林步道，从这里进去。好，下去进去，它以前要付费，那现在是免费的入园，免费的入园哦。再跟你们介绍一下森林步道喽，再带你们走一遍喽。